年前你收到了这个。Yeah! 而两年后你收到了这个。那个不好意思，错品了，是这个啦。今天在台北大学发生一件骇人听闻的杀人事件，因为毕业生不满在校生所制作的毕业影片，愤而持刀杀人，受害者为吴姓研究生。然而其实吴姓研究生早已录制好毕业影片，请看以下 VCR。 开始。Hello 各位学长大家好，又到了毕业的时节，然后祝大家都可以考试顺利，然后顺利毕业，然后也希望在未来找工作可以有很棒的出路，祝大家毕业快乐。吴姓研究生就因为该影片遭到许多毕业生的围剿，然而有其他毕业生表示，有其他在校生所制作的影片其实还不错，我们请看以下 VCR。 各位学长姐你们好，恭喜你们毕业了，然后毕业快乐，然后我要跟小周学姐说，就是很开心又当了你的学妹，然后谢谢你这几年来的照顾，然后祝福你毕业之后也顺顺利利的，然后祝大家鹏程万里，谢谢大家。另外，记者们也发现有一位知名的政治人物也在就读北大资管，我们来看一下他录制的毕业影片。Hello， 各位学长姐，大家好。还记得第一次来所办报道的时候，然后巧莹学姐很热心的，就是说明那个所上的一些事情。哦，那个场景还印在我的脑海里面。对，然后也很感谢那个永豪学长啊。在很多方面就是无私的付出跟帮忙，然后还有上学期资专的时候，俊彦学长也很热心的教导我就是程式部分的问题，然后感谢郑欣学姐的聪明指导，聪明，然后还有玉佳学姐，她的那个大胃王真的是惊艳全场，然后真的这一年来，就学长姐的帮助很多很多，然后其实说不太完。那总之，谢谢你们，然后祝福你们，毕业快乐，工作顺利，然后还没当兵的有矜持的国军生活，然后也有圆满的爱情。谢谢大家。是的，果然是好久不见的志忠，讲起话来还是头头是道喽，肉的。记者继续追击下去，发现北大资管真是人才济济啊，连小天王周杰伦都在这就读。我们来看看小天王对于毕业学长姐们有什么话要说。杰伦，你对学长姐毕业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吗？毕业了两年，不错，蛮屌的，记得听妈妈的话。那你有什么特别的话想对谁说吗？这是私人问题吧，不要再问了。说一下嘛，杰伦。不要再问了。说一下嘛。不要再问了。说一下啊。不要再问了。是的，小天王还是一样酷酷的作风，没什么变。最后呢，本报记者采访到了北大资管的四位老师，我们来看看老师们对于要毕业的学生们有什么话要说。各位同学，现在要毕业，对不对？对不对？以后会遇到很多麻烦，对不对？但是不要忘了，你们以后都是做部长的，对不对？OK， 所以要跟士官长打好关系，女生就赶快找个好夫家嫁，对不对？我这样说好了，你们这样以后毕业行吗？你们到底哪里可行性在哪里？你们这样可以 work 吗？有相同东西这么多，你们还能做出来吗？我觉得张老师有点严重，我们的学生我训练出来都非常的 rigor， 非常的强健。有所本。陈老师说的没有错，就是我们台北大学资管所的学生都非常的，都非常的强啊，就像我一样，随时准备挥出一个强棒，这样就出去了。谢谢。
是的，相信在每位老师的谆谆教诲下，各位九九级的学长姐们走出学校，铁定是有风的啦。本报记者也预祝各位毕业后一帆风顺，心想事成。再会。Some people live for the fame. Hello, 大家好。首先恭喜各位学长姐，即将毕业，然后在未来的一个月也陆续的要完成口试的程序。那也祝福大家可以顺利拿到毕业证书。那这一年相处下来，不管是同类本的学长姐，或者是其他类本的学长姐，都对我十分照顾。然后，但是我，学术上的疑惑的时候，各位学长姐都可以帮我解答，然后跟学长姐一起打球也是十分的开心。那大家即将毕业离开学校，然后迈向另外一个新的关卡，那祝大家各位未来在不管是工作上或是其他要进修方面都是能够一帆风顺，然后红尘似锦，然后都可以很顺利的成家立业。好，是这样子，谢谢大家。Hello， 学长姐你们好，我是婷宇。我觉得时间过得真快，才跟你们认识不到一年时间，又要跟你说再见。那希望以后你们未来的路都能够一帆风顺。那我要特别谢谢乔英、维林还有昭礼。我觉得很开心，也很荣幸去年的 Language 可以跟你们分到同一组。那谢谢你们当时的照顾、指导还有包容，才能让我们这一组拿到优胜。所以我要代替另外两位世新跟实践组员跟你们说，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可以一起约出去吃个饭聚一聚，然后聊聊当时的情况这样。那真的很谢谢你们，拜拜。英乐学长、郭凯学长，恭喜你们毕业了，很荣幸这一年之内跟你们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希望毕业以后还可以跟你们继续保持联络，谢谢。各位学长、各位学姐，首先恭喜你们顺利毕业，然后也希望你们毕业之后可以工作顺利、一帆风顺。然后我要特别感谢就是所班、十班的学姐们，然后给了我很多学习的地方，然后教了我很多地方，然后。也很感谢，就是特别感谢一同学长，然后一开始就是你帮我带路，让我熟悉这个大家庭。然后凯明学姐，你赶快嫁人吧，赶快找个好男人嫁了吧。好，拜拜。学长学姐，又到该说再见的时候，那。希望各位出离开这校园以后能够顺利的找到工作，然后可以当兵，如果是要当兵的话呢，能够顺利的补完兵役。那希望各位能够有空了多回来看看我们，我们会很想念你们的。那大家珍重，再见。